师，好，这边很好哦。好，回来到我们一样影上方的摄影机。好，单拍了吗？还没。没有。有没有摄影师还需要再补拍？好。好，是的，那我们还有哪边的摄影师需要补拍吗？因为今天难得有这个机会看到景华，还有我们所有的贵宾一起。好，那如果大家都拍得差不多，我们其实等一下还会再保留时间，都有摄影机哦，我们都一起来看一下。好的，有没有哪？好，三、二、一，请剪彩！恭喜我们 Marken 在远期动物中心的旗舰店正式盛大的开幕了，也谢谢我们所有的贵宾。准备庆祝之后呢，也让摄影师这边来做一个合影。好，那待会儿哦，我们一起来准备一下好了，好吧？来 ，Cheers！ 耶、yeah, ，太棒了！恭喜我们马克哦，在左边的摄影师。好，谢谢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右边的摄影师。来，两位转一下。好，这边会会所这里有两台了，所以上面下面都要看哦。好，那我们谢谢黄总经理哦，谢谢。好，那请景华跟刘富哦。当然可以看到他们的服饰哦，其实是有很多样化的，不论是上班族啊、休闲啊、度假风的感觉都是有的，所以因应各种年龄层的服饰呢，选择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同样的，我们看向前方的摄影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向左边的摄影师。身高呢，其实已经是相当的高了，但今天的两位贵宾啊，还有我们的经理及贵宾呢，其实身高都是很高。那你看穿上这样子的度假洋装，是不是更显得修长优雅的感觉呢？哈，非常的漂亮。那一样，我们看向前方的摄影师，好，靠左边，好的，那我们一样看向右边。